这是来自于 Zico 最新的旗舰雷电四自创染物，型号为 MTBD4096。那它让我觉得如此兴奋的一个原因就是，那它可能是目前国内市场上同时支持雷电四协议、2.5G 网口以及 HDMI 2.1 接口的拓展坞。虽然这款拓展坞呢是 Zico 老哥寄给我的，但是他们并没有要求我本期视频的内容，所以呢，本期的视频呢都是来自于我自己的体验。那我们不要不说，立马开始吧。在我们聊这款拓展坞的接口之前呢，我想先跟大家来分享一下这个外观的设计哈。那比较赶时间小伙伴呢，可以点击视频左下角的进度条来自行选择。那 Zico 这款拓展坞呢，跟之前一样都采用了一个条状的设计，它机器的顶部的正中央是产品的名称，那右上角则是 Intel 雷电4认证的标志。没错，那这款拓展坞它拥有 Intel 官方的认证，当然我也会把认证的网址放到视频的简介区里，大家可以自行去查看。那在2020年的时候呢，我曾经吐槽过他们上一代雷电3拓展坞因为表面的这个金属比较少啊，就显得整体拓展坞的塑料感比较强。但是今年呢，他们又重新设计了这个外观，在外壳部分呢采用了这种一体成型的铝合金的包裹，那这就让这台拓展坞的质感大大提升。并且我认为这种铺开式的条状设计呢，对于内部主板的散热的帮助还是非常大的。所以从外观上来看的话，今年这个拓展坞的进步还是非常明显的。我个人呢对这个外观是没有一丁点的抱怨。那机器本身包装了除了这个拓展坞的本体之外呢，它还会附赠一根0.7米的雷电4数据线和一个135瓦电源适配器。那这个电源适配器比起上一代的体积缩小还是非常明显啊，那绝对不是那种让人觉得很突兀的大砖头。当然了，如果你真的很不喜欢这种黑方块的电源适配器的话，你也可以去给自己买一根 PD 协议的诱骗线，并且搭配上一个高质量的氮化钾充电器，也可以给整机提供100瓦的输入。那我自己呢就是这样用的，因为不用每次都拖着这个电源适配器到处乱跑，所以还是非常方便的。那说完外观呢，我们就来聊这次视频的重点，就是这款拓展坞的接口部分。 Zico 这款拓展坞的芯片呢是采用了 Intel Golden Ridge Fund 的 GHL8400， 它在机器的正面拥有一个 SD4.0 的卡槽，一个 10G7.5瓦的 USB-A， 一个耳麦二合一的 3.5 毫米耳机接口和一个最高支持96瓦供电的雷电4的上游，然后呢就是两个指示灯和一个总线开关。那在机器背后呢，则是一个 DC 的供电，一个 HDMI 2.1 的接口，两个雷电4下游和一个 2.5G 网口，同时还有三个 USB-A 的接口。我先来聊聊自己的感受。那我真的很希望所有的拓展坞厂商，当然不仅仅是 Zico， 可以把正面的这个雷电的上游给挪到后面，跟电源 DC 放在一起。因为无论是从实际的使用角度，还是走线的美观角度上来说，上游接口跟 DC 同时放在机器的背后的话，对于整体的用户体验来说还是非常不错的。另外呢，我还是很希望机器背后的这三个 USB-A 的接口可以换成 EC2A 或者是2C1A 的设计，因为你多一个 Type-C 接口的话，那就会少一份正反差的焦虑，谁懂。当然我相信很多看视频小伙伴都是冲着这个 HDMI 2.1 接口来的，因为我自己也是非常非常期待。但首先我们要知道，是因为雷电4接口带宽呢它只有 40GBPS， 所以这个 HDMI 2.1 接口呢它肯定就不是满水的 48G， 所以这也是为什么它最高提供的分辨率只到 8K30Hz， 而不是 HDMI 2.1 的满水的 8K60Hz。 那同时呢，再加上其他带宽占用以及目前所有雷电拓展坞上的 HDMI 接口它都是由 DP 协议转接出来的，所以多多少少会产生一些损耗。但是尽管如此，我们仍然可以通过 Zico 的这台 HDMI 接口输出 4K120Hz 的画面到电视或者是支持的显示器上，那这是令人非常激动的。那这里呢，为了测试的普遍性呢，我用了一台小米 Book Pro 14寸2022款不带显卡的最低配去连接了这台 Zico 的拓展坞。那通过笔记本自带的雷电4接口呢，我成功的把 4K120Hz HDR 的信号输出到了我这台索尼 A80G OLED 电上。那说实话，那当看到这个 4K120Hz 的画面的时候呢，我个人还是非常震撼的。因为我们都知道最近在小尺寸的电视厂上出现了一批非常优秀主打游戏的电视，就比方说 LG 的 C2。 但是让很多笔记本玩家眼馋的是呢，这些优秀的电视呢，它往往只搭载了 HDMI 2.1 接口，并不支持 DP 的输入。所以 Zico 这款拓展坞呢，既能够帮助笔记本用户提供非常多的接口，又可以帮助笔记本去输出 4K120Hz 的信号。那我个人觉得这款拓展坞还是非常适合这些玩家的，所以这也是我认为这款拓展坞独一无二的魅力。不过比较遗憾的是呢，作为一个 Mac 用户，因为 macOS 本身的限制，那它只能输出 4K60Hz 的画面。 Zico 说
这锅我不背啊。当然了，除了 HDMI 2.1 接口呢，我也是测试了这个 2.5G 网口的速率。那根据我的测试呢，我在 OpenWRT 中呢用 iProbe 3开启服务端之后，直连 Z 口可以达到 2.5G 网口的实际速率。所以就算是以后家庭宽带升级到2000兆，或者是家里有 2.5G 的 NAS 的话，那这台拓展坞的应付起来应该是绰绰有余的。那这台拓展坞给我的体验呢还是非常不错的，我个人呢是非常推荐大家去购买的。我说实话，达到我标准的拓展坞啊，其实根本没有几个。那这台肯定算得上是一台。当然也非常感谢 Zico 老哥对本频道的支持啊，那感谢他们能够让我用到这么优秀产品。所以如果大家对这个拓展坞比较关心的话，可以去点击视频下方链接去了解一下。好了，这就是本期视频。如果大家觉得我视频有帮助的话，请一定要给我一个一键三连，这会对我非常非常的有帮助。那我是米小远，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啊，真棒。嗯。